这个情人节，大胖媳妇把我坑了，我婆婆把我公公坑了。我的婆婆温迪19号落地，北京 China， 还给我家备了一份大礼。这个钱是怎么来的呢？本来没有这个预算，结果临近情人节，又是他俩什么结婚多少年纪念日，我公公送了我婆婆一个美丽的蓝宝石大戒指。然后我婆婆呢，正愁着要来中国要买礼物，这钱从哪出呢？这不就出来了吗？就把我公公送的戒指给卖了600刀。我公公一听都没生气。行吧，卖了也就卖了，但是这个卖这600刀，你能不能就别抠搜搜的，给彩玲家人买个好点礼物，不行整个鹅啥的。我婆婆说好，我去看一看。结果呢，在去买大鹅的路上碰到了一个小瓷器店在打折，她驻足了。最后呢，我婆婆给我妈买了个碗，花了65刀。那人很有原则性啊，剩下535给我公公退回来了。我公公看了大受震撼。你从 Canada 到 China 给 Chinese 买了个 China， 你有毛病啊！而且还是一个，就连我都知道中国人买东西喜欢成对买呀。我说不瞒你说呀，温迪，那个碗我妈有一模一样的。温迪说不可能啊！那个店员跟我说他们家瓷器都是世界唯一，别人都是买不到的。我说买是买不到，我妈是交满1年物业费给的，给4个。我婆婆说好神奇啊！你想想，一个加拿大的艺术家和一个中国的艺术家不约而同做出了同一款设计。我说是不是还有一种可能，就是 maybe 他是一个艺术家，祖籍在景德，贝斯在义乌。他说那我花了65刀，是加拿大的贵。我说那个应该是加拿大的税。有其母必有其子的，情人节我又被大胖媳妇给算计一把，就一到节日啊什么纪念日他就抽。我今年就跟他说，我说咱俩谁都别有压力，设置上限，设300块钱，谁也别超，这样就谁也别有压力。他老高兴了，说行没问题。我一想说300块钱给他整个假发啥的不挺好吗？然后他也开始一天神神秘秘搁那准备礼物。结果呢，1周前翻换季衣服时，我在衣柜深处发现了一个盒，是一个看着挺高档一美容仪。我就想哈，这玩意儿也不是我买的，到底为啥被藏在了这儿？我就多心了，我寻思难不成这就是他超支给我买的礼物啊？蜜光嘛，我知道。然后我怕自己掉链子，一着急反手给他买了个 PS5， 结果我还搁那跟我同事嘚瑟呢，我说你们姐夫这回挺大方，他给我买这个挺好，我也给他买贵的。我同事一听面露难色呀，最后实在憋不住了，跟我说姐，你说那个美容仪是蜜光给咱寄来的产品，让咱试用，俺们都用2多月了，而且收着产品俺们就给姐夫了，咱不知道为啥他没给你，你咋还当成他给的情人节礼物呢？人他们都用了2多月了，来，你过来，来，你看我同事下颌线、法令纹、眼纹都 amazing。蜜光这个是专门针对中国人皮肤设计的深层设计。哎，你咋比我白这些呢？你出去，深度能达到皮下3毫米，所以效果更好。而且它有2模式，早上蓝灯去水肿提拉，晚上红灯淡纹抗老，一台机5个功能，性价比老高了。你出去吧，性价比老高了。但是同事们，我就在想哈，那如果蜜光不是我的情人节礼物，那我为啥还搭进去个 PS5 呢？我没买这个，说不定给你买更好的了，别担心。这是我的情人节礼物，好看吗？好看。这是谁？爸爸。这是谁？妈妈。你咋看出来的？这是妈妈呀？你为啥不直接把我 P 掉呢？把你 P 掉，显得我跟大哥不亲。你喜欢吗？这是大哥，那是爸爸，那是爸爸，那是妈妈。哎，我的大胖媳妇被疑似出轨了，上了我们家快乐大本营群聊的热搜，被怀疑的出轨对象是她。咋回事呢？我妈最近吧很想她的外孙女，所以老和我老公在早上孩子上学之前视频。我妈和我老公本身聊不了天儿，这个说城门楼子，那个说胯骨轴子，根本对不上。有一次他俩视频，我妈就问他啥时候回来呀？那之前我老公在上网查过，就是听说这个柬埔寨有中国疫苗，所以他就跟我妈说，实在不行我就去趟柬埔寨打疫苗，然后我就回来了。结果第2天我妈跟我说，你老公也不咋想你。我问他啥时候回来，他说想先去趟意大利买衣服，然后再说回来的。然后昨天我妈突然非常严肃的给我打了个电话，说城门失火了，你家大胖媳妇找了个大胖媳妇，有人了。我当时的第一反应是伦敦的经济得是低迷到了什么程度呢？就我老公那么抠，怎么还能找着个人呢？这女的是觉得叫外卖攒塑料碗是男人的新鲜感吗？这人图啥呢？然后我的第2反应是，我知道我大胖媳妇不奸，但是她是怎么做到的？她是怎么做到出个轨还能被隔着大西洋的丈母娘在视频里边，在连柬埔寨和意大利都听不明白的情况下，用远程动图给逮着的呢？我就问我妈咋回事，我妈说已经连续好几个早上了，视频的时候你老公背后飘过一个女的，那长得可比你好看多了，就穿个小背心小裤衩，那火给她大的，在你家那个厨房还煮上咖啡了，拧她那个破腰，我给她嘚瑟的。那咖啡那玩意儿用煮啊？咖啡不是用水冲的吗？一袋一袋的，以为我不明白咖啡呢，一看就不是啥好饼。我一听我就明白了，我说妈，那是露西亚，是我们好朋友马蒂耶的女朋友。我妈说啥呀，她也不放心。我说妈，你可以不放心友谊，但是你应该放心你女婿的审美呀。你刚才不说了吗？那露西亚比我好看多了吗？但是你知道，咱越觉得好看的，她越觉得不好看呢。当年他第一次来，你忘了吗？在饭店
当着大伙面非说我长得比刘亦菲好看。服务员听着差点没气死死，他审美跟咱正好是反的，你忘了吗？我妈说啊，你说这事我想起来了，那鲁气叶是安全的，要把武大郎放你家那行出事儿。鲁气叶大美人，这么一个大美人就一个苦恼，就是老整大红包，每次长都搁这地方长。完我要录他还不整了。我跟他比就有一优点，我不整大红包，我整小白包，就是俗称粉刺。大包小包都可以试试自然堂这个无酸精华的刷酸面膜。我之前其实也不太懂，最近我才明白，它是用这个复合酸里边的果酸先软化老废角质，然后里边的水杨酸和二元酸帮你控油消痘，干不一样的事儿。而且问题是吧，酸这个东西它太强了，容易给皮肤给整薄了，太敏感，而且不懂得刷酸的孩子容易一下子整大发劲儿，整太多。但是酸太弱吧还没效果，白整。自然堂这个面膜酸性适中，这样呢就不会刺激皮肤导致爆皮爆痘。而且它是这样式的面膜，就是量都已经给你控制好了，省着你是一个粉刷匠的刷大发劲儿了。我这个人小心眼儿，我总希望长得好看的人都长大包，但是毕竟我跟他确实挺好的，我也可以考虑寄给他就好。我虽然挺放心我老公，但是我也在努力的给他找工作，找着工作就可以发签证了，有希望，希望他赶紧回来跟我们团聚，到时候我告诉你们。我老公看中医把人家老中医整疯了，人家说他痞湿痞寒，他说他只是屁多屁臭。是这样的，大胖媳妇平时吧，她不看中医，她甚至都不看任何医，她就活的吧无比的健康快乐。但是呢，她有个外国朋友在一个中医馆办了一张卡，最近要回国，就病没看完呢，人走了，就把剩这2200块钱的中医卡给了大胖媳妇。大胖媳妇手拿着这个中医卡，就实在是不忍心浪费，问我要不然就去看看病，万一有呢？结果大胖媳妇就去了，这是她第一次真正的中医问诊，她完全不了解情况。然后这医生给她把完脉，就开始慢慢问各种问题，很多问题。你最近吃饭香不香啊？饭 rice 香不香？大胖媳妇看了我一眼，跟医生说：盖饭香，炒饭香，黄焖鸡米饭香，有点菜汤都香，纯大米饭的话不香。医生，我饿了。我喜欢排骨肉、大盘鸡、羊肉泡馍、饽子，你有吗？我回来。还行。然后医生问：你爱吃重油重辣的东西吗？大胖媳妇说：看菜，毛血旺我喜欢重油重辣的，但你说像小龙虾哈，我其实喜欢无香的。不是上的手工上，好吃。真香。然后问了众多问题之后，医生说：你呀，应该是痞湿痞寒。大胖媳妇看着医生，尴尬的说：我只是屁多屁臭，我极少遇到屁湿的情况。他那个痞湿非常严重。我就是脾肚脾臭，脾肚脾臭。然后医生就觉得他有点毛病，然后大胖媳妇也觉得医生有点毛病。都聊到这儿了，大胖媳妇问我：这医生也太唠嗑了，唠20分钟了，啥问题都问，他咋还不看病？我才明白，这个中医问诊时候讲究这个望闻问切，就是问很多问题来了解你的身体情况，而不是像西医是靠测血呀、排片。这些大胖媳妇她完全不知道，她以为看病一直都没有开始，只是遇到了一个很义的医生，在看病之前想跟他先交个朋友。我说你仔细思考医生说的话，严谨一点，别瞎回答，这都是诊断你的依据，好好回复，明白没？他说啊，都看着病了，好。然后医生最后一个问题，对了，你那个大便容易成型吗？大胖媳妇看看我，又看看医生，思考了很久。容易成型吗？那玩意儿我也没捏过呀，我也没捏过呀。然后医生给他开了一次针灸，原来他对针灸也是有一些误解的，他以为针灸扎进去就完事儿了，但是那医生每隔一小会儿就会过来转一转他的针，这是人家的手法。但大胖媳妇以为这个医生他就是多动症，没事就过来鼓捣一下这个针，人家医生搁那拧针呢，他告医生别玩，别玩啊！回家我发现真给他疼够呛，裤子都湿了。我说你赶紧把衣服脱下来，我给你洗洗。咱家最近新换的三星 AI 爱神，有更聪明的 AI 泡泡镜，能感应衣服面料来出泡，洗得更干净，还能省70%能耗，食品级蒸汽除菌，洗完就红，干干爽爽，超薄嵌入设计，不占地方，容量更大，颜值还高。医生给出的治疗方式有3个，3管齐下，一是针灸，2是食疗。医生说回家之后15片黄芪炖1只鸡，连吃10天。大胖媳妇听成了每天1片黄芪炖15只鸡，连吃10天。大胖媳妇说我觉得我最多一天能吃9只鸡，9只鸡。最后一种治疗是摁肚子，医生说这3种一起治，能改善他的脾寒脾虚。我控制不了，脾多脾臭，我意思。